家这个双座啊，就是驾副座，就是或者是半驾副座也可以。然后第二法的话呢，就是你这个娘叔呢坐这个灯椅，就是坐灯椅的时候呢，应该就是右手在上面，左手在下面，就是然后两个拇指呢接住，放在这个膝下。第三个呢，就是整个这个脊椎的话呢，就是正直啊，就不能呢就是弯弯曲曲啊，应该也并不能呢就是往这个后仰。然后第四个的话呢，就是这个颈部啊，就是、稍微就是往前俯啊，就是也不能就是往后，也不能就是左右都这个歪，就是应该往稍微呢就是往前俯。然后第五个的话呢，就是肩臂的话呢，就是后胀，就是或者说是竖胀。第六个的话呢，就是我们这个双目呢直视鼻尖。第七个呢，就是舌头地上上来，你要入座的时候呢，先就是在你的这个舒适的坐垫上呢做一个披露气法，然后心呢就是完全的这个放下来，稍微就是坐一会儿。就是右手的做那个金刚圈，这个右手呢就是压着这个大腿的动着的，就是那种动脉，然后压着那个大腿的根。左手的话呢就是什么三股金刚手印呢，就是压着这个左臂以后的话呢，就是从那个右鼻孔当中呢就是出这个三次气啊，出三次气的时候呢，我们这个心里面呢就是观相啊，就是从无始以来，就是其他一切众生，尤其是诚心为主这个塑造的一切罪业的话呢，就是以那个白色的这种气体的形象呢，就是往外排出，出这个三次气。这的话呢，这个左手呢就是做那个金刚拳，也是压这个大腿的根，然后从右手呢可以说压住这个右臂，从左臂孔当中的出三次勾气，对心里面观想啊，从无始以来，自他一切众生呢，就是以这贪心为主的所做的一切罪业呢，以红色气体的方式呢，就是全部往外排出，这样呢就是排这个三次气。双速度这个做金刚拳，压在大腿的根，从两鼻孔当中啊，同时呢出这个三次勾气，出三次勾气的时候，心里面也是观想啊，就是自他一切众生从无始以来，以这个痴心为主而塑造的一切罪业呢，以黑色气体的方式呢，就是往外这个排出，就是这样呢，就是排这个三次气。就开始念这个字母啊，还有这个缘起咒啊，以诸佛菩萨的这个三金刚的这种语言呢，就是融入你的这个心啊，获得这种价值。Om Sambara Sambara Bhamana Sarama Zambaba Humpada Soha Om Sambara Sambara Bhamana Sarama Zambaba Humpada Soha Om Sambara SambaraBhamana sarama zambaba hompe de soha. Ah, ah, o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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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je, je, lol, eh, eh, oh, oh, ah. Kakanga gana, zatan, zatanya, tatan, zatana, tatan, zatana. Baba, baba, maya, la, ah, chaha, saha, cha. Ah, ah, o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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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je, je, lol, eh, eh, oh, oh, ah. Kakanga gana, zatan, zatanya, tatan, zatana, tatan, zatana.爸爸爸爸妈呀啦啦啊哈哈撒哈恰啊啊哦哦哦热热乐乐一一哦哦啊嘎坎嘎坎啊咋咱咋咱呀咋咱咋咱啊咋咱咋咱啊爸爸爸爸妈呀啦啦啊哈哈撒哈恰嗯耶达玛耶达扎巴巴耶登德克达坦嘎多哈呀安德登克扎哟努罗达耶奥巴德玛哈玛那阿索哈Om ye dama hita trabhava hitan tekhen tathangato Haya ande tekhen chayo naroda Yambadama khyamana asoha Om ye dama hita trabhava hitan tekhen tathangato Haya ande tekhen chayo naroda Yambadama khyamana asoha然后呢，就是为呢，就是你以天边无际的一切众生，让他们获得圆满正等具足的果位，让真正的这个菩提心呢，就是发起来。
在自己的这个前面的这个上面虚空当中啊，就是大概一尺高的地方呢，应该就是个前板这个莲花上面呢，就是这个狮子宝座上，将自己的这个上师呢，就是观想，在这个上师面前的话呢，你就这个一心一意的开始祈祷，就心里面像就是就是十方诸佛菩萨的智慧众体啊，根本上师如意宝，您一定要垂念我，加持我，让我的这个心融入佛法。让我的这个修行佛法呢，就是圆满成果，所有的迷乱分别心呢，就是全部迁出，获得这个无常的证悟。这些境界呢，像上师一样，就一定要在我的这个相续当中呢，让这个升起来。然后呢，就是以无比的这个恭敬心呢，就是一直这样这个祈祷，要求就是念那个上师的这个祈祷文呢，一般来讲念21遍，就是你非常强烈的这个信心来合掌，就是。前面就是观想上师，就是在他面前一直这样念。我们先说在人面前跟我们讲话对接成那边来嘛。你们本座将老所长的公爵多半跑了选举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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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念完那一会的话呢，就上师呢就是融入这个光啊，光呢就是融入了自己的这个身体，然后上师的这种智慧和自己的这个心呢，就是变成这个无二无别，然后在这样的这个境界当中呢，就是安住，不跟随这个一切的分别念，也不执着现在的这种心事，也不呢就是迎接就是未来的各种这个一些这个分别的事情呢，就是什么都不执着，就这样的境界当中呢，安住就是。回向品呢，就是这个菩提心呢，就是生起的这种善根呢，回向给天边无际的一切众生。因为我们的这个善根呢，如果没有这个回向给一切众生的话呢，我以前也是讲过这个，我们的这个善法呢，就是有毁灭的这个四种因啊，就是记得在那个极乐原文当中啊，就是极乐原文当中有一个偈颂，就是但这个偈颂的来源是经典还是论点不是很清楚的，什么这个积累三根和颠倒不回向，然后宣扬圣慧心啊，就是宣扬圣慧心的灭三根四因啊，就是灭三根四因，意思就是说我们这个积累了三根智慧啊，就积累三根智慧的话呢就是有四种因来这个会坏这个三根的。那么哪四种因呢，就是首先是就是颠倒回向啊，就是颠倒回向就是说
我今天就是造的这个三业呢，比如说我这个学习啊、文思啊，或者是我造的这个做布施等等，就是这些三根呢，愿这个某某众生呢，就是这个生病呢，愿某某众生呢，就是获得这痛苦啊，就愿我的这个什么缘敌啊，就是摧毁啊等等，就是这样的这种发心呢，就是叫做是颠倒慧向。所以我们心持善法的时候呢，千万不能就是这个三根呢，就是以这个颠倒慧向啊。然后呢，就是不回向的话呢，也三个，就第二个是不回向。不回向的话呢，我们如果这个心持一个善法没有回向的话，这个三根呢就是很容易这个耗尽的。当你这个生嗔恨心啊，或者说是做一些这个其他的一些这个不如法的这个行为的话呢，我原来的三根就是会坏坏的。第三个呢就是宣扬的话呢，就容易这个会坏三根的啊。我今天就是做了什么样的布施啊，我今天就是做什么样的功德啊，就许许多多的人面前就是宣扬自己，就开始做自己的这个功德，就这也是很容易这个会坏三根的。然后第四个呢就是生后悔心啊，比如说我以前呢就是心持善法，就这应该是不合理的，或者后来的一些恶语啊，恶劣的这个环境引起啊，就是最后的话呢，自己以前做的这个三根，如果产生一些慧心的话呢，那就是也毁灭这个三法的。所以说这些啊，就是叫做是这个毁灭三法的四种因，就是我们一定要就是注意啊，就是如果就是远离了这个四种因，就是这样心持慧想的话呢，就是这个功德是很大的。我们自己如果就是把这个三根呢，真正这个回向给这个菩提啊，回向给这个所有的众生，那这样的话呢，这个三根是就是永远也是不会这个耗尽的。因此以前应该在前行里面还是什么，就是那个《慧海清文集》里面也是说了说是这个水底落入大海中，然后这个海为干涸期，不仅回向菩提三一二啊，就回向菩提三一二，为何菩提气为尽啊，就是为何菩提气不尽，有这么样的这个校正，就是意思就是说呢，就是如果这个一滴水啊，就是落到大海里面的话呢，就是这个汪洋没有这个干涸之前的话，那就是这一滴水也是其实不会干涸的。今天呢，
我们几个学习这个会向，这个会向品呢，就是分啊，就是大体方面，这个课班比较多的，就是大体方呢，就是分这个会向的福德和还有一念恩德的这个作力，就是分两个方面讲的。首先，这个会向的这个福德呢，就是也是分就是三个这个科判，就是其中呢，就是第一个是会向说法利他。会向说法利他呢，就是也分两个方面，就是其中第一个，这个会向说法利他呢，第一个呢就是会向成为助世界弥勒之音啊，就是这个也分两个啊，就是其中第一个就是为众利了，二会向呢分三个方面，就是律所会向和为你个别利益二会向，还有呢为共同之利益二会向分三个方面，然后其中第一个律所会向呢也是分二。就是，为利益而回向和为安乐而回向。首先是为利益而回向，早次入行论，说僧住富山回向愿众生悉入菩萨行。那么这个偈颂是这个造作这个吉田菩萨，就是他做回向的。他因为呢，就是前面已经做了这个九品内容的整个。这个先发菩提心，然后呢，先讲菩提心的功德，然后发菩提心，菩提心的学处，最后呢，就是抉择人我和法我的非常完整圆满的一个这个大乘的这种修道啊。就是当时那个吉田菩萨的话呢，就是造这部论典啊，就是造这个入菩萨行论呢，然后所产生的这个一切的这种有漏和无漏的就是不可思议的这种功德啊，就是当时是他以这个三根呢，就是做这个回向的。然后我们在座的这个听闻者和这个传讲者的话呢，我们也是通过这个可以说是2年多的时间吧就是这个入菩萨行论呢，就是已经这个讲了大概可能有190课左右。吧，就是总而言之呢，就是我们就是大家共同的这个所得到的这些善根呢，善根呢就是一定要回向给所有的这个众生就是要这个回向给一切这个众生，就是那么让这些众生的话呢就是获得了就是暂时的这种这个人天快乐，究竟呢就是圆满正等觉果位，这样以后呢就是可以说是真正入这个菩萨的正道就是菩萨这个正道，所以我们这个这样的回向呢，的确也是是功德是很大的，就是自己就是这个行持的过程当中，对自己的相续呢，就是也会这个成熟福报。然后呢，我们这样的这个福报回向给众生，无量的众生呢，也获得这个利益的。
这个为安娜而做会向啊，竹编住房，竹编住房说身心贫苦者，远比因我佛得乐入大海。那么我们这里发愿的时候呢，就是向整个这个东南西北就是十方世域当中的所有这个身心就是遭到就是痛苦的就是身体呢就受到这个疾病的，然后心呢就是不快乐，就是贪嗔痴等各种烦恼所遮蔽的这样的这些人面前呢，我要这个发愿，以我的这个福德力就以我通过文思修行啊，或者是发菩提心啊，或者是我们通过就是念诵就是心慈散发的所有的这些福德呢，就是称述给这些世界上的心里就是遭受就是极大的这种痛苦的人，然后呢这个身体也是就是痛苦不堪的就包括我们现在有些灾难当中呢，就是出现的有些病人的话呢，看起来也是非常的这种可怜了有些这个手断了，有些脚没有了，有些呢整个这个身体啊就是全部都只是面目全非，就看起来也是非常这个可怜的，尤其是到一些大的医院里面呢，就各种这个惨叫声和各种痛苦的这个声音啊不断的这个发出来，让我们把他们呢就是作为这个背景，将自己所有的这些善根呢就是回向给就是他们的，或者说现在的这个世界上呢，虽然这个身体呢应该很不错的，但心里面呢就是有各种的这种这个分别念呢就是痛苦啊，种种的一些这个就是忧伤啊，就是忧伤，那么这些呢也是我们作为一个发心者呢就是可以说是称为对境就称为这个对境，所以有关的一些敲诀书里面也是说了，这个回向的时候呢一定要具足这个这种四个条件吧，首先呢就是向这个发愿的这个众生发愿，就是这些可怜的这个众生，然后呢第二个呢就是要向的就是他们的这个痛苦呢就是一定要牵出有这样的意了，然后第三个呢就是用我来牵阻，就是要发这种这个誓愿，用我来牵阻的话呢依靠三世三宝的加持要进行祈祷，就是所以通过这四种这个方式来这个修持大慈大悲心而做回向的话呢，那么这个回向的功德呢也是这个非常的大的，就是远比技能会终不是安乐，远比西界的菩萨相续乐。那么下一个颂词呢，就是说愿这些世间当中的一切众生呢就是没有这个灭尽轮回之前让他们呢一直获得这个世间的快乐就是如果他待在这个人间的话呢，那么人间的所拥有的一些这个地位
财产呐、然后这个钱财啊，以及呢就是人们所向往的一切世间的暂时的快乐呢，就是愿他永远都是这个居住。如果他转生到天界的话呢，那么天人的所有的这个享受啊，所有的快乐啊，都不要这个离开的。当然，这个有为法的话呢，也不一定永远都是不离开的，就是不管是地位也好，就是什么都是，就到一定的时候呢，就是会这个衰败的。但是我们内心当中呢，也应该这样这个发愿，就是暂时他们的这个快乐呢，就是不要离开。然后圆他们的这种这个相续当中的话呢，就是逐渐逐渐获得，就是第一地菩萨以上的这个大乐。就这种大乐的话呢，就是我们大家也应该清楚，不是我们世间当中就是所的一种这个快乐。我们的这种快乐的话呢，就像以前那个就经典里面所讲的一样的，就是整个三界里面的所有的这个快乐也是就是不可靠的，就是都是这个辛苦的这种本体。所以呢，就是我们把这个所有的这种快乐呢，就是要去奉献给众生，让众生的这个痛苦呢自己接受，而且众生的快乐呢，也并不是是暂时的快乐，就一定要获得了这个诸佛菩萨的这种快乐。这种回向呢，要具足就是三世道的这个修行法啊，就是首先呢，就是我们这个现在这个世间当中的很多的这个痛苦也好，快乐也好，全部都是前面有一种这个造善业和恶业这个形成的，因此对这个因果呢，就是升起虔诚的信心，就是这是就是第一个。第二个呢，就是说这个这样的这个什么这个三界轮回的话呢，就是是犹如火灶一样的，就是没有这个可靠的，应该从中呢就是获得这个就是解脱，就是这样的处理性啊，就是这个是这个处理性。然而这样的这个处理性呢，就是劳木有情，很多都是没有这个生气的。天边无际的这些可怜的这个众生的话呢，就是如今就是被这个苦因和苦果已经这个折磨着，我就是一定要发心，就是让他们离开这样的这个痛苦，就是这样的发悲心，就是所以这个行心和处理心和悲心啊，这三者呢，就是分别为是这个小世道、中世道和大世道的这个修行。因此，我们回向的时候呢，其实呢也会这个具足这三种心态来就是做这个回向。下面就是，为个别利益而这个回向啊，就是分两个方面，就是其中第一个是
会向这个恶趣的这个众生啊，就是，然后恶趣的众生呢，也是为地狱的众生会向和为旁生这个会向，为恶鬼的众生会向，就是分三个方面。其中第一个是为地狱众生会向呢，也分就是愿这个痛苦自熄灭，愿痛苦呢就是依靠他愿这个来这个熄灭。首先第一个又分虐娑和广受。首先，律所呢，原诸世间界所有住地狱，所有住地狱，彼中住有情兮或寂乐，寂乐兮。那么我们发愿的时候呢，首先就是把这个地狱的众生作为对境来，就是做回向的。我们也知道，就是在这个世间当中呢，就是的确也是这个有这个三恶趣，就是地狱，就寒地狱和热地狱，的这个无量的这种痛苦。因为这个寒地狱的话呢，就是整个这个气世界呢，就是全部是这个就是什么这个雪地啊，就是这个冰冷的这种大地，就是在中间呢，就是有无量无边的众生呢，就是遭受这个寒冷的这种痛苦。然后热地狱的话呢，就是整个这个世界啊，都全部变成燃烧的这个铁地，从中呢，就是也有这个不可思议的众生聚集在哪里，就是感受这个业力的这种这个痛苦啊，就是感受这个痛苦。还有呢就是有关这个其他的经典里面所讲的那样，这个金边地狱啊，还有这个什么孤独地狱啊，就是当当就是各种各样的这个痛苦。因此，我们修这个任何法的时候呢，就是默默的这个发愿呢，在这个现在的这个时间当中啊，一天就是造过无数的业，然后呢，正在这个监狱里面，就是是人间的地狱，就是遭受这个痛苦的。然后我们看不见的这个来世的这种这个地狱的这种痛苦啊，就决定会是有的。就是在地狱里面，现在正在感受无量的这个痛苦的众生，也是多得不可计数的这样的。然后还有一些众生呢。虽然就是现在还没有堕入地狱当中，但是他这个业呢，就是已经这个准备好了的啊，就是只要你闭上眼睛以后呢，一定会是堕入这个地狱里面的可怜的这个众生。那么这些众生也是
是我们这个发背心的对境啊，就是来这个对境的。还有一天呢，就是在地狱里面也是受过无量痛苦的众生也是有，所以把这个三世的这些众生呢、啊，就是作为我们这个这个受苦的这个对境啊，就是发背心的对境来这个进行这个回向。这样以后呢，就是心里面都是想，就是这些地狱的这个恐怖的这个外境呢，就是全部都变成了像极乐世界一样的，就七宝制成的。然后呢，就是这个柔软的、明亮的，然后呢，就激起这个快乐的一种环境。然后地狱里面的这些众生呢，就是全部都就是诸佛菩萨的加持，你将自己的这个业力啊，全部就是顿时这个消失啊，就是顿时消失。然后呢，就全部呢，就是变成这个极乐世界啊，就极乐世界就是诸尊这个阿弥陀佛。然后呢，就是所有的有这个大势至菩萨和观音菩萨，而且所有的地狱的众生的话呢，就是都变成这个得地以上的这个清净的菩萨，就是我们心里面呢，就是可以这样发愿。然后呢，做任何一个善根的时候呢，就是但愿就是所有的这个这个寒热的地狱呀、啊，众生呢，就是都往生到这个清净极乐世界啊，就为主的一些这个刹土当中去。但愿呢，就是所有的地狱呢，就是全部这个消失。我们这样的这个发清净的心呢，作为一个大乘菩萨呢，就是确实是这个不可缺少的。Om Bandhangara Banasadardham